啊，今仔日拍摄你第一女主角来遮，你唔是主角，你是前菜啊，你唔是主角。为什么我刚刚讲这个台湾第一丑角，一出场哇，马上扑克声都来，哎，我感觉一出戏内底，那无这个萧天嘛滴，规出戏拢傲主，傲主伊。啊，就阿伯趣味啊，啊，就冰冰姐，你安尼愈讲吼，我感觉伊等下阿伯伤大，唔敢出。我们来欢迎今天的台湾第一丑角陈胜代。哪个？您接下，您接下。哎呀，最帅的。哎呀，果然是英气逼人。哎呀，帅。跟你讲，他演歌仔戏，也就是也是这样子啊、哦。他就没有特别，我感觉你是不出来主持节目啊、哦。你想主持节目吼，搞不好就不是诸葛亮一枝独秀啊，干掉很多人。节目安尼讲，我已经忙不过来了，太忙了。伊讲吼，伊今嘛身兼什么？小丑，编剧，团长，啊，各位的，个制作人，啊个爱做演员，所有的收入。拢你个，哎呦，我是副成长啊！你讲伊做头家、制作人、个编剧、个加演员，我演员，我个爱个做行政，个爱做打杂，爱煮饭无啊？哎呀，爱个煮饭哦，爱个煮饭哦，只个老爷请用的。我跳过这边，我对对对，哎，我就请问恁哦，恁个歌戏拢演恁个古装的，啊那现代生活恁来讲。哎，饮茶啦，还是请安尼老爷请用茶。哎，老爷，你天色已经暗了，请上床。啊，夫人，请宽衣。这边来做编剧，有身段。对呀，啊，你敢知编剧难为啊？一部剧本要写较好，互人家笑靠。你太相当音量啊！我是安尼相当。以爱情，我点的又哭又笑的呢，就以爱情来讲，剧本是编剧送给演员的情书。是哦。舞台就是演员甲观众约会场所。好棒的一句话！但是你再讲一摆，再讲一摆，你讲剧本是啥？剧本是编剧送给演员的情书。哦。剧本是编剧送给演员的情书。啊，那是演员呢。舞台啊，舞台是演员甲观众约会所在。哇，好有道理耶！你啊，你这样哎，那是他认为没道理啊。有道理，最主要是这样啊。今晚三个来，对你们三个很有帮助。来来来，今晚哈，我感觉讲恁这囡仔真哩优秀啊，大家拢需要学习，因为这歌戏是咱的文化，咱的传统哦。啊，听讲一个好的演员，都爱生旦净末丑，大行拢爱会晓安尼。咱即摆先同学咧，玩个游戏，嗨，弄些少年，少年游戏，是不是应完全拢无经验的？应当叫亚生来干一挂小动作。哎呦，好诶，看出特别的柔。我们可以现场大家一起，你看，你麦克一做收听话，一起去短一麦，是吧？都会。其实小蛋你也，我要看你演小蛋，我看你，来来来，这给我给你演的，小蛋来了，小蛋来了。小蛋啊，小蛋啊，正型小蛋来，郑雅生，三位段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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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按哪走，咱按哪走就对了。首先出来呢，走小蛋步，然后呢，准官，好，这个叫拾旗儿，大，噔，好，过来这边，我来你都等。嘿，噔，对，哎，那要基本的东西。来，小豪，你来讲。好，先小豪，先你就你来来，这个给你。第一棒，第一棒。二，第三。小豪，你魂贵贵哦。整官，整官，好。不错，是哟。哎，可以可以，不错不错。好，再过来。哎，还不错，还不错，男女混合。男女混合，这是男生。好，背，走到门前，变女生吗？跨点门啊，女生。变杂物，开门。大，开门。然后呢，跨门槛儿。然后看一下，哎呀，
今天天气真好呀。董宇，你刚后面好像小偷啊。没有啦，就是 OS 啦。不，我跟你讲，不是他的演法不对。我跟你讲，因为你不知道高炸的门是安怎。你在开门的时阵，你在开门哦，即摆门是即型的拖的嘛，有对不？啊，开的嘛有，人伊种门是双线，较早讲有一个门，有一个串，所以歌词啊，你是门，我是串，感情袂使散，对不？啊，所以伊的门哦，串拍开这。串是一顶一下嘛，串拍开了，伊个门是安尼，就爱搁退一步，有无？啊，你门都拍会开，那我有注意看伊有退一步，你要看你搁做一摆个门。就是伊个顶下串对无？哈，因为他在无滚轮嘛，然后他是伊个是实心嘞，然后就是往上带一下，然后往旁边拿，然后门。退开，退两步，退两步，然后再，因为它在后边，有一个后边下过。大，大，单，看今天的天气如何？啊好，来，冬燕你家己一个做哈，一杯，好，开始开门啊，来，顶先开顶串，开，哎、欸、你爱退后一步两步啦，啊去干干啦，哦你甲开开遐久，你要开遐久哈。啊，退后！等下啦，查某的啦，查某要退后，顶你扭滚，你扭滚的感觉。你是查某呢？小偷哦，那查到嘞。我跟你讲哦，阮家拢铁门啊，好奇好奇，卖搞铁门，这个真的是枪出来，查某的。有啊，你看，用遥控的，这个就是他小丑的厉害，厉害厉害啊，好厉害啊！马上有身段，你等等，我都爱用手来，有身段，但是结合现代，哦，因为他很灵活。古早来讲，因修仙就是学修仙嘛，啊，修短就是学修短嘛，啊，伊是逐项拢有学啊，都对。我对伊是期待，吼，这个囡仔未来可塑性太强了。今晚要考核的，今晚在家。好，哎，陈昭威要来示范一个状元游街。伊这什么意思？伊这是状元，伊是查甫哟，伊换查甫哟。小偷啊，这个小偷啊，不学无术，但是伊做的状元，啊，状元的游街精神哦，就哦，所以整个都是萧天王，一物皮质一样，真的吗？哦，哎，所以伊拢萧天王，伊个修仙啊，即阵也未演掉就对了，对，上尾阵。